要我说，第一个种水稻的人可真是个人才。这是野生稻，我们今天吃的每一粒大米，如果往祖上回荡万八千代，那差不多就是这么个玩意儿。说起来，这野生稻和他近亲也算是一帮反内卷小能手，他们早早就放弃了和别的离离原上草死磕，而走出一条独属于自己的赛道。简单来说，一般的禾本科植物或者说草，虽然旱涝通吃，但一般来讲都没办法直接在水中生根发芽。但野生稻的祖先却演化出了一个特殊的基因，可以让他们在没有氧气时直接通过糖酵解来产生能量，催动嫩芽快速生长，以最短的时间冲到水面之上来呼吸空气。就靠这一手绝活，稻子家族曾一度遍布世界各地。只可惜啊，从大约十几万年前开始，地球气候渐渐变干变冷，稻子专属的湿地沼泽也随之大面积萎缩。所幸野生稻的手头上还有一块风水宝地，那就是中国南部中南半岛到印度一带。尤其是华南地区，每逢夏季，暖湿的海洋气团与寒冷的陆地气团就会在当地一带长期对抗，产生成吨的降雨。加之这里地势平坦低洼，特别容易形成水稻最喜欢的潜水沼泽。于是野生稻就在我国的长江流域、珠江流域等地迅速繁盛了起来。而这一层一层茂盛生长的水稻，对于几万年前迁徙到华南的智人来说还是有吸引力的，但不多。一方面吧，野稻的谷粒本来就比今天的大米小上几圈，更烦的是由于水稻扎根在松软的淤泥中，根基不稳，加之热带亚热带地区风比较大，所以野生稻它不像种植水稻那样直挺挺的站着，而是天然就斜歪歪，仿佛刚被橘猫压过似的。这还不算，野稻稻谷还长着锐利的芒刺。哎，对，今人只知道有麦芒，其实水稻本来也是有稻芒的，而且成熟后稻谷一碰就掉，这本来是方便水稻把自己的种子挂到动物的毛发上到处传播，但对人来讲，这就意味着你采集野稻的时候就得俯下身去在一大堆稻草里翻着，一不小心稻芒还来帮稻忙，把你扎一哆嗦，嘚，稻谷直接掉水里了。要知道在那个年代中国南方那浑浊的沼泽水中，毕竟生活着很多可爱的小生物，什么血吸虫啊、水蛭啊、弯鳄什么的，你这站水里精挑细选个老半天，就不太好说是要开饭还是开席了。但好在从一万多年前开始，随着当地人的技术爆炸，诸如鱼叉、镰刀甚至船只之类的工具渐渐普及开来，咱终于可以在打鱼的同时顺便搂一把稻子，岂不美哉？在距今一万多年前的江西仙人洞遗址中，考古学家发现，尽管当时当地的人还住在山洞里，但已经吃上了野生稻做的大米饭。不过可能是因为南方物产丰富，加之中国有很多东西走向的山脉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抵挡北方的冷空气。从考古挖掘和分子生物学证据来看，中国人直到新仙女墓时期结束后的距今约一万年才正式开始驯化水稻，并在约八千年前大体完成了对水稻的驯化。经过这一番操作，我们今天所熟悉的水稻也基本成型，稻杆挺直了，稻芒不见了，而大米也逐渐成了名副其实的大米，颜色也从原本的红色变成了我们今天所熟悉的米色。不过也有一小部分似乎是在祖先奇怪的趣味下，颜色反而日益红的发紫，最终成了我们今天所说的紫米或者黑米。但是哪怕是在距今8400多年前的浙江上山文化遗址中，那里的人都已经能熟练制作陶器了，甚至还可能培育出了一种米粒显得很土肥圆的新型水稻品种。但家里锄头不倒，丝毫不碍着他们在野外镰刀飘飘。出土稻谷品类的繁盛，着实让考古学家领略了一把当地的步步生机，玩物景发。不过话说回来啊，南方人不爱种田，水稻自己也要背三成锅。生活习性决定水稻必须播种在水田里，不然它就算能发芽，也会瞬间被杂草淹没。但是吧，你又不能让水稻全程泡在水里，在水稻开花抽穗的时节，你又得把水排干，不然水稻就会耗费过多的能量去维持根部的存活，产量也就大打折扣。所以很多时候，南方古人反而更愿意去种植那些全程泡在水里、打理起来更方便的菱角和菇。但正所谓心中有梁山，迟早能招安。在距今8000多年前，地球突然迎来了一波全球变暖，国内一般称为仰韶温暖期。在短短1000多年的时间里，全球平均气温暴涨了大约7度，一度让今天的甘肃西部都长出了热带丛林。按理来说，这本来应该是一件好事，温暖的气候与分配的降水让中国北方黄河流域的先民直接从原始农业社会跑步进入了真正的农耕文明。在洪山、仰韶、裴李岗等等地区，一座座村头拔地而起，华夏开始初具雏形。但有人岁月静好，
那有人就得负重前行。由于温暖气候把东南沿海季风吹得太猛，一波把降水线推到了华北地区，结果就是华南地区反而变得比以前更加炎热干燥了。尤其是秋冬季节经常会陷入到干旱之中，这时候人们再回头就发现水稻可真是太合适了，涝的时候它喜涝，旱的时候它喜旱，而且水稻种子或者说稻米比起谷米和芡实产量高，比起菱角和葫芦耐储存，简直天然就是这种灾荒年月的储备粮啊。更巧的是，南方人驯养的水牛也正好能用来耕种泥泞的水田，于是水稻一举奠定自己最王道主粮的地位。而他曾经的竞争对手菱角逐渐变成了腐蚀，而菇则经历一番奇妙的演变后成了我们今天的茭白。在距今约7000年前的浙江河姆渡文化遗址中，考古人员发现了大量的农具与堆积了差不多半米厚的稻谷、稻壳、稻叶和稻杆。更关键是，这帮干饭人干的基本上已经是清一色的人工栽培大米了。在搞定了南方人的位置后，大米也开启了它的传道之路。首先，在距今约5000年前，携着仰韶温暖期的余威，水稻广泛出现在了黄河中下游的低洼地区，同时向西传入到了成都平原。4200年前，温暖期终于结束，地球转而迎来一轮小冰期，于是远古的中国人又培育出了相对耐寒的这个字啊，有的人读梗，有的人读金啊。为了公平起见，我决定读根，根稻啊，根稻，这个根稻。随后传入东北亚的朝鲜半岛和日本。与此同时，一些喜欢温暖气候的水稻品种则从长江流域向南方迁徙，一直来到东南亚的马来西亚、印度尼西亚和菲律宾，历经千年积淀，在这些地方结成了亚洲的稻米文化圈。此后，中国水稻又顺着印度洋沿岸传入印度，在恒河水的浇灌之下，中国水稻与一种印度原住民自己驯化当地野生稻一个眉来眼去，就诞生了米粒细长的仙稻。可能是仙稻口感偏硬的关系啊，印度人喜欢在饭里拌上各种五颜六色的香料和酱汁，这后来演变成了现在的印度手抓饭。在距今约2000年前，印度的仙稻又反向传回中国，并在中国的西南地区广泛种植。仙稻虽然口感上略输一筹，但早仙稻能形成强韧的凝胶结构，于是当地人由此创造出了爽滑的米粉。而另一边 very very tasty 的印度干饭又一路传入伊朗和两河流域，最后经由阿拉伯人的一路骑骆驼与砍杀，经由北非传入伊比利亚半岛，于是我们才能在今天吃到西班牙炒饭。所以西方人对水稻的认知大多都来自印度。我们今天的很多西亚和欧洲语言中描述稻米的单词，比如英语里的 rice， 都更接近于梵语，而这又为后来的水稻起源研究留下了一点小麻烦。反正印度学术界至今还在坚持认为最早种植水稻地区是恒河流域，只不过在分子生物学家出手以后，国际上大多数学者还是比较确定是中国古人率先种植的水稻。主要争议集中在最早种水稻的地方到底是长江下游、中游还是珠江流域。回到主线，中国作为水稻多样性最高的国度，自然也就对大米玩出了一些不一样的花活。比如说有一只根稻经过反复迭代，其中的支链淀粉含量越来越高，说人话就是口感越来越软糯，最后直接软烂成了稀饭，那就是我们今天所谓的糯米。糯米不但可以用来打造年糕，还是古人难得的廉价粘合剂。据说伍子胥为吴王阖闾建造姑苏城时，就已经在城砖之间添加糯米来给城墙覆膜了。而从东汉开始，随着中国经济重心逐渐南移，水稻地位也是与日俱增，甚至可以说已经在某种程度上成为了中国古代经济的锚定物。而此后随着战乱导致大量人口南迁，江南人口也随之激增，于是乎华南几乎所有能种水稻平原乃至丘陵都被开发光了。结果在距今约1000年前的宋代，地球突发一个小冰期，华南地区降水减少，一时间地势稍高一些的水田便纷纷干涸，水稻产量暴跌，大宋当即陷入到了空前的粮食危机当中。好在当时宋真宗赵恒还算是个有所作为的皇帝，对外他采纳宰相寇准的谏言，御驾亲征，最终和辽国的萧太后签订了澶渊之盟。不管怎么样，缓解了外部的军事压力。对内，在公元1011年，他听说福建有一种名为湛城稻的水稻品种，抗旱能力强，生长周期短，于是遣使就福建取湛城稻30000斛，在今天的长江和淮河等地区种植。就这样，湛城稻在宋朝登上了历史舞台。虽然湛城稻口感不太行，但生长期只需要100天，比其他品种短一
个多月，在皇帝和一部分官员的力推下，战臣道很快出现在了江西、广东、四川、浙江等地，就像他几千年前的水稻先辈那样，再一次帮助中国人熬过了灾年，甚至还有点用力过猛了。由于其较短的种植周期，水稻收完了还能种点别的作物，结果反而让两宋时期的人口由3000万飙升至1亿，还附赠了一波商业繁荣。到明朝时，经过改良的占城稻在南方甚至可以一年种两茬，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早稻晚稻双季稻种植，可以让水稻收成再提升50%左右。同时，水稻种植边界也向北全面推广到了黄河流域。到清朝，虽然来自东北的八旗兵丁不怎么吃得惯大米，但作为帝国统治者的皇帝和八旗贵族却是必须对水稻高度重视啊。比如康熙皇帝就曾说过：“朕自幼喜稼穑，所得各方五谷菜蔬之种，必种之以观其收获。”他在西苑新建了丰泽园，开辟了一块实验基地，种植全国各地的稻种。据说还在这里亲自发现一株特别早熟的变异水稻，并下令对这株水稻加以扩繁和选育。经过十几年的选育，终于在1692年培育出了短生长期的早熟品种，取名玉稻米。这个品种也是北京京西稻的鼻祖。这事儿还一路传到英国，成功引起了达尔文的注意。他在《动物和植物在家养下的变异》一书中还为康熙皇帝点赞：“唯一的于中家荒地发现并亲自培育了唯一能够在长城以北生长的水稻。”后来康熙还试图在南方引种玉稻米，但康熙执政时期刚好气候偏寒冷，玉稻米在南方既做不到一年两熟，产量也不太稳定。而且负责推广的官员之一叫曹甫，这位老哥刚好就是曹雪芹的爸。根据红学家周汝昌先生考证，《红楼梦》里多次提到玉田胭脂米，指的就是康熙亲自选育的玉稻米。只是后来康熙的好儿子雍正把曹甫以及另一位负责官员李煦的家抄了以后，玉稻米在南方的推广也就不了了之了。再后来，康熙的好孙子乾隆在下江南时发现了紫金菇稻米品种，在皇家贡米中取代了玉稻米的位置，从此纯种的玉稻米也就慢慢消失在了历史长河之中。但不管怎么样，康熙这位代清首席育种专家也算是给中国的水稻育种技术开了个好头。而且不知是幸运还是不幸，可能是因为水稻实在是适应不了夏季干旱的地中海气候，所以直到今天，水稻也依然主要盘踞在东亚、印度之类的龙兴之地。欧美国家水稻产量仅占全世界的2%，大米在欧美就相当于燕麦和高粱，在中国只是一种杂粮。而欧美的不重视，让中国自己的水稻育种和工业化种植从一开始受的外来干预就比较小，那是相当的独立自主。但坏处就是咱也没有多少国外经验可以参考，大量技术细节都要自己从头摸起。比如水稻是自花授粉植物，简单来说就是水稻结果不需要传粉，它自供自收就全搞定了。但这对于极端依赖杂交的育种专家来讲就很不妙了，毕竟你本来要给水稻介绍对象的，结果一个不小心它就自己内部解决了，关键是你还不一定知道。等稻谷结出来一看，哇，这性状完全乱七八糟，孟德尔看了都要连夜加入 ETO， 那研究生就要研毕育种就不好办了嘛。而我国的袁隆平老师最大的贡献就是在中国野外找到天然雄性不育的水稻株系，从而培育出了只有雌蕊能授粉、雄蕊不育的特殊水稻品系，大大解决了水稻的杂交难题。也就是在这一类基础工作之上，袁隆平与新中国许多其他农学家，比如丁颖、黄耀祥、杨振玉等等等等，先后杂交选育出了多种拥有高产、抗旱、抗盐碱、抗病虫害、抗倒伏、好吃等等优良性状的水稻品系。除此以外，在上世纪60年代，国家还在东北肥沃的黑土地平原上大力修建灌溉体系，水稻种植面积迅速增加，今天已经占到东北耕地总面积的30%。由于这些耕地能基本实现大规模机械化、标准化的工业种植，所以东北大米是现在比较公认最优质的商品大米。总之，在无数人成体系的努力之下，中国的水稻年产量从建国初期的不到5000万吨，到今天已经超过了2亿吨，自给率已经达到了97%以上。作为对比，隔壁日本经过五星天皇的农业改革以后，不但饮食习惯逐渐改稻为麦，如今粮食自给率更是已经不足40%。在水稻帮助我们用世界8%的耕地养活世界18%的人口之后，水稻也迎来了又一次出海，而这一波的主要目的地是非洲。
其实非洲的水热条件非常适合种水稻，当地也有很多本土的稻属物种。只可惜一方面非洲进入农业社会本来就晚，据目前研究他们可能是要距今3000多年前才开始种植水稻。另外非洲本土的水稻可能也比我们的野生稻更难伺候一些，所以他们既没能驯化出特别优秀的非洲水稻品种，种植规模也一直很小。对中国人来说这能忍？所以我国对非洲的农业援助项目中水稻一直以来就占有很高的比重。比如中国育种专家通过杂交技术在尼日利亚培养出了非洲新稻，使得当地的水稻产量增长3倍。我自己也曾去莫桑比克考察过那里中国援助的水稻种植项目，看中资企业雇佣当地农民种植水稻，同时中国还几乎免费为该国提供农业遥感卫星服务，让莫桑比克农业部门可以高效监控全国农业生产状况。这一切也算是先种田带动后种田了。如今虽然水稻科学育种历史远不如另一种主粮小麦还有很大的上升空间，但水稻却已经能力压小麦成为中国的第一主粮。再考虑到现在世界的人口爆炸，我作为一个吃水稻长大的南方人，对此很想说，试看将来的环球，必是米饭的天下。